这家宁波美术馆原址为宁波老外滩区域永江边的轮船码头所在地，拥有100多年的轮船营运史。于2005年10月修建完工，是中国知名建筑师王树的代表作之一，保留了原有航运大楼的空间结构，让这座大楼给城市带来记忆，吐纳着城市与一条江的方向性，应被小心地保持。让我们来现场走走看看。好，这边还是外滩，这个一个蛇的玩偶，三江夜游，在这个地方。三江夜游的船屋在这里。外滩之后，我们就绕出来，外面到宁波美术馆。我们进宁波博物馆要线上预约，登录在这边。好，进入好。拍两下来付款什么意思？没有付钱啊，这是广告啊。这个也是艺术，你看到没有？好，我们那个 Bruce 很欣赏一个艺术。哎，他这个艺术，这个也是艺术，我捡来的。艺术就是艺术了。OK， 这个所以脚踏车也不能乱丢啊。对他们来说都是艺术啊。我们屈先生对那个轮胎，我有啊，你有轮胎是吧？你们这里有轮胎啊？这是什么？天天绑的，真聪明。哇塞！蜡烛啊，这滴的是蜡烛啊。蜡烛啊，蜡烛油。对，这个是什么？一个 UAV 无人机配送的智能站，来。那你没办法，那天晚上再来兜一顿。你一看这房子是砖的，这是王树的味道，他就是更加。哦，这个像你也是，海水的队长，钟楼的前面。